Shubi Shubi，Always Shubi， 娱乐急先锋，娱乐消息八面通，欢迎收看冷热三天，想吃就吃，冷酸灵冠名播出的娱乐急先锋。大家好，我是燕维。哎，最近呢，我们娱乐急先锋不是播出了一个板块吗？叫原来你是这样的老师。说到老师啊，真的是对每一个学生来说都是太重要了。所谓一日为师，终身为父。 唯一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我中学的班主任，那个时候嘛，很多学生都会比较叛逆，所以呢，一个好的老师，他在你的成长过程当中给你指导你的人生，教你正确的知识是相当重要的。所以呢，在节目的一开始，就让我们走进原来你是这样的老师板块。印象中的老师赵本轩哥难以亲近，这是谁干的？谁干的？ 娱乐急先锋带你认识一群意想不到的老师，他们身怀绝技却隐于寻常校园。娱乐急先锋推出专题报道，原来你是这样的老师，敬请期待。原来你是这样的老师啊！ 如果说莘莘学子是未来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中国梦的主力军，那么广大人民教师啊，就是这支中华民族梦之队的筑梦人。今天呢，要介绍的这位老师啊，是一位地理老师。哇！ 小时候我地理课最差了，那1981年呢，入职担任老师，有26年的时间啊扎根于乡村中学讲台。因为自己的任课方式比较独特有趣，被认可和调任。现在呢，他已经是长沙市天心一中的特级地理老师。如果初中学生需要从课本上知道是什么，那么高中生就要知道为什么。然而课本中的字眼和解释总是稍显生硬抽象，特别是像地理这种不能去实地考察的课程，学生们仅通过课本的学习很吃力。然而有这样一位老师周建中，在他的课堂学地理一点都不难。今年分析一下，影响长沙是形成和发展的自然因素有哪一些？而且我的题目是形成和发展的自然出现因素。 考一下，这是一堂人文地理课，讲的是城市区位分析。为了激发学生兴趣，贴近生活，周老师以长沙市为例，让同学们讨论影响本城市发展的区位因素。课本知识照进生活，大家显得兴致勃勃。我觉得他教题目的时候那个。 方法比较简洁明了，所以我们都听得懂。就像这道题之前，我一直不会做，后面他教了我就一下我就会做了。就像是刚刚他讲记班制化、地名的时候，就讲那个故事，特别生动有趣啊。然后后面就是方便我们理解。以前我的地理成绩挺差的，但是老师教了之后，高中和初中地理成绩就是两个样子了。 我们发现，周老师上课除了讲授贴近生活的例子吸引学生，他的课堂板书上只会出现最核心的知识点，其他的一概没有。他用自己的教学经验告诉我们，学生们学习不需要刷题，只需要了解支撑整个地理学科的核心知识点即可。而老师需要做的就是用鲜活的例子加强同学对每个知识点的印象。我们地理中间有风化、青史、白猿、陈迹、桂节、陈年这个万历左右国城中间一块饼干。 放到这个地方，放到很久以后，上面是就起了霉，这就风化。你堵住我了，实际上咽不下去，咬一口吃一口，这叫侵蚀。然后把它吃到肚子里，然后再下面这样从就是就沿着我们的肠胃往下面走，这叫什么？这叫我们的白蕴。然后在厕所里面把它这个大便出来。 那叫沉积，估计沉积，非常形象。话糙理不糙，周老师之所以能够举出如此鲜明的例子，得益于36年的教学经验。从一个县城的初中地理老师，变成如今省会城市的高中地理老师，他告诉我们，不同时代、不同地区的学生的需求是不一样的。老师需要用适合不同学生的教学方法，才能够传达有效信息。你看，我在这里进行我们的高三的研究的过程中间呢。 我把它做成很多的笔记，每一个题目呢，我都把它写成笔记本的。为什么收集这些题目呢？题目中间它有很多的代表性呢。你觉得这个题目好，讲核心的重点？核心重点呢？对，把它抓出来。这都是高三的吗？对，高三的、高二啊，我都可以应用到高一、高二中间去了，让学生自己图自图自己画了，这些题目引用到我们课堂中去，是一个很好的资料。
为了进一步满足不同层次的学生们的学习需求，三年前，朱老师带动所在的天星区一中开启了走班制实验。也许在将来，高中生就可以像大学生一样，可以自由地选择喜爱的老师上课，并根据自己的能力水平和兴趣愿望，选择适合自身发展的班级。这是徐芳，这是湘琪，这是我们的篮球小组，乒乓球小组。这就是我们满足，因为现在学生的差异，他的这样课堂教学不能满足学生的这一个要求，所以通过我们这样选课特色课程的开设来满足他的需求，喜欢他喜欢的，哎，对，他喜欢的我们就是我们所需要的。任课这么多年，周老师说，学生们完全可能因为喜爱一个老师而喜爱上一门课程。而怎么让学生爱上老师呢？就要满足学生们的学习需求，学生需要的才是老师要教的。真的要给周老师点一个大大的赞了。那聊完了老师之后呢，我们来找一找这个民族风的感觉哈。巍巍雪峰山，悠悠侗乡情，侗家人啊将歌声融入生活，更用歌声来传承礼教道德与文化传统。上周末，湖南怀化通道侗族大舞梁歌会呢精彩上演，演出啊淳朴，充满民族风情。先锋记者呢则是走进了侗族歌王，他们在各自的侗寨中的地位啊可以说是颇有影响力哦。相信大家还记得周日晚娱乐频道直播的怀化通道中国侗族大舞梁歌会，这不仅打造怀化通道侗族文化旅游名片，还第一次把湖南、贵州、广西三地的侗族歌王请到现场一同飙歌，震撼的现场是让先锋记者赞叹不已。侗族文化素来有诗的家乡、歌的海洋美誉，尤其是歌唱，对于侗族儿女来说，不仅是表达情绪，更是传承民族文化的重要载体。因为侗族只有语言没有文字，传承侗族文化全靠歌曲口口相传，而每个寨子最德高望重的人非歌师莫属。歌师的话，他就是德高望重的，在我们侗寨德高望重的，他掌握了很多知识还有歌，那么很多歌手，侗族的歌手就会要向他去讨教，然后歌手慢慢的成长了过后，年龄增大，他也渐渐会形成歌师，就是这样的。侗歌虽然有着数百年的历史，但现在还是依靠口口相传，缺乏音乐理论来支撑。新一代的侗族歌师们在保留原汁原味侗歌的同时，也在寻求新的发展，把西方乐理加入到了传统侗歌之中。在我们侗歌，他唱的时候是非常自由的，没有一个规整的这个节奏，那么他的自由是比较散，怎么去融合？其实我的一个经验就是把他的节奏归到一个40拍或者12拍这样的一种感觉，让他更加容易去流传它。我觉得其实还是蛮动听的，因为传统音乐它是有自己的魅力的，尤其是现代传统音乐融入了一些现代的元素进去，所以呢是老少皆宜的一种音乐。对，三省联唱而且是走向五洲，而且这样的一个歌会呢相当于他们通到这个侗族儿女自己的春晚。大舞梁歌会在侗族有着数百年的历史，由当初为纪念勇敢追求爱情献身的情侣，逐渐演变成了今天整个侗族儿女的大联欢。每年的四月初，侗家儿女们在大舞梁放声歌唱，既是以歌会友，也是用这种方式来传承本族文化。而这一次借助电视媒体直播，也更直观地展现了侗族人的精神传承和风采。就是我们的一个节目庆典，对，就是有点感觉是那种情人节的感觉，侗族的情人节。那今天二位来是怀着这个什么目的吗？寻找新郎。现在的侗族歌者们更希望将传统的文化活动保留传播，他们在当地成立了侗族歌舞艺术团，让来到通道旅游的人可以感受到传统又不乏新意的侗族歌舞表演，这样既传承了优秀的侗族文化，又打造了一张闪亮的旅游名片。大舞梁歌会让世界动听。先锋记者怀化通道采访报道。4月15号，我是歌手舞台上李健与岳云鹏合唱的歌曲啊，有一段《西游记》的插曲《女儿情》，大家一定是印象非常深刻了。而就在同一天呢，这首歌的词作者、82版《西游记》的导演、制片人，我们的前辈杨洁女士与世长辞，享年88岁。
消息传来呢，82版的西游记剧组的演员啊，以及许许多多这部电视剧的爱好者和观众，纷纷呢表达了哀悼和怀念之意。一部作品在电视业并不发达的年代，杨导带领着全团队突破重重困难，边拍边学，才完成了30年不败的经典电视剧《西游记》。杨导曾经说过这样一句话：因为我们是在搞艺术，我们没有为钱，没有为名，没有为利。今天呢，我们要再一次来缅怀电视前辈，重温当年《西游记》拍摄的过程，致敬这一位兢兢业业的老电视人。路迢迢，十万八千里，披荆斩棘，一路将尘埃荡涤。昨天，一则令人伤痛的消息传来，86版《西游记》总导演、制片人杨洁女士已于4月15日逝世，享年88岁。我们感怀她的逝去，不仅给我们留下了《西游记》这部经典作品，同时也留下了踏平一切坎坷不罢休的西游精神。《西游记》的精神应该健康地活下去，因为我们拍《西游记》那个年代，为什么能够30年为大家这么喜爱呢？因为我们是在搞艺术，我们没有为钱，没有为名，没有为利。杨洁导演是中国电视第一代导演，第一代女电视艺术家，也是中国第一位女制片人。《西游记》诞生在改革开放初期，是物质极其匮乏的年代。从1982年开拍到1988年结束，《西游记》整整用了6年时间。剧组全体演职人员用当年唐僧取经的精神和毅力，完成了这部巨著的拍摄。我常常热泪盈眶，因为那个时候的那种场面，和我们那个时候的奋斗精神，还有我们那个时候一些欢笑、一些泪水，为什么能够在一无所有的情况底下，能够拼搏出这么一个30年不衰的这么一个电视剧，就是因为我们有那股精神。他们都摔过，孙悟空摔过，二郎神背着跑到医院里，他也醒过来了。《西游记》之所以能成为历经30年考验的经典，还在于杨洁导演对艺术作品的坚持。为此，他和两位编剧取得了共识，忠于原著，慎于翻新。还有让人印象深刻的《西游记》片头音乐《云宫迅音》也差一点被换掉，因为专家质疑作品中使用了电音，风格与中国传统名著不符。对此，杨洁始终坚持，这才让经典的《西游》片头音乐成为了我们熟悉的经典。为了寻找到合适的演员，《西游记》拍了6年，是一边拍戏一边找。只要符合人物形象，全都不拘一格，悉数考虑在列。玉兔精的扮演者李玲玉是杨洁在大众电视上看到照片头像找来的。唐僧的第三位扮演者迟重瑞是在楼梯口偶遇到的。观音菩萨的扮演者左大兵是在香居院发现的。正是杨洁的精益求精、慧眼识人，让我们看到了一群惟妙惟肖的书中人，看到了一部最像西游的《西游记》。但即便令观众百看不厌的《西游记》，杨洁导演却曾说这是他心中永远的痛，因为经费紧张、时间仓促，很多地方留下了遗憾。有遗憾，有遗憾，没钱，没有能够当时就拍完整；有遗憾，有些特技没达到理想。我们怀念杨洁，更在于我们感怀当下。今天浮躁功利的中国影视界，更需要《西游记》一样无愧于时代的作品。我们更需要像杨洁一样用生命去拍经典的工匠精神、取经精神。斯人已去，精神长存。先锋编辑整理报道。健康生活从此开始，感谢优雅士口腔为主持人的口腔健康保驾护航。花儿与少年三冒险记再次启程，今天上午呢，在长沙举行了全阵容的新闻发布会。与上2季最大的不同啊，就是清一色的年轻人，没有老中青的搭配，玩的是冒险记。但是呢，在发布会上，冒险并没有多言，爆料啊却是如开闸的水库倾口而出，让发布会的现场啊是笑料不断。时隔一年，花儿与少年再次扬帆起航，今天上午在长沙举办了开播发布会，宣布节目在本周日晚10点首播。江疏影、娜扎、宋祖儿、赖雨萌，有请八位。本次参与节目的井柏然、陈柏霖、张若昀、杨佑宁、古力娜扎、江疏影、赖雨萌八位成员全数到场对外亮相。大家好，我是萌萌赖雨萌，在发烧团里面是年级第二小的。
上台最大方的要数井柏然。身为花少的常客，无论是同陌生人共同吃住旅游，还是处理人际关系，他都游刃有余。现场面对媒体的提问，他也成为了氛围担当，负责活跃气氛。好，大家好，我是陈柏霖。没有什么特别、啊、说一个吧。语言最好的，比较会摆造型。对，颜值最，真正是用颜值帮我们解决了很多困难的。话说上一季播出后，井柏然一首漂亮的好字成为了每期节目鸡汤文的代替，称为井柏然体，并大受好评。这一季他表示将一如既往的为节目增色，并且画的漫画也会出现在荧屏上。因为最近其实我一直在自己在学画画，对，之后又是那样一个契机，所以就搞了一个小漫画，就是记录整个花少，我和小伙伴们记录我们每一个每一个国家每一个美好精彩的一些算是一些感受和状态。节目的新闻发布会也是剧透大会，现场媒体都十分渴望有爆料。井柏然首当其冲，第一炮就让张若昀招架不住。因为有一种黑叫若昀黑，收获了很多紫外线，再也不用去晒日光浴了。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回来之后看到自己经历的过程，才会觉得好像短短时间已经隔得那么远了，然后我们真的去了特别远的地方，然后再加上萌芝姐那么好的文案，就会觉得自己的人生在文艺的道路上得到了升华。井柏然开了一个好头，接下来的吐槽就好像打开了水龙头，不停地开始放水了。花儿们联合爆料张若昀，荧屏上帅气冷酷的他变成了团队中的魔笑担当，任何时候都在捧腹大笑。他每次笑都很好笑，对，他自己笑得也很尴尬。那你自己喝吧，说你们，我帮你吧。我其实很少笑的，我但是总是我一笑我就容易笑成这样。吐槽模式开启是不会轻易收口的，花儿们开始喷超实在的杨佑宁。在提前公布的片花中，杨佑宁骑着机车，身材健硕，拉风的在公路上开着，帅气是用来转化风的。原来他是队里最能吃的，撒娇卖萌只为吃。他每天都在吃，我好饿。不应该是娜扎刚刚不说自己堆成山吗？没有，就是我是吃饭的时候真的吃很多，但我不会一直好饿。我们有一次在机场，然后我跟娜扎说，跟两个小孩说我们要吃冰淇淋，然后买冰淇淋，然后就看到远远的那佑宁哥，能给我买包小薯吗？但是在这个之前，我们已经吃了一个整的披萨了，是的，吃了好多披萨。吃圣代吗？我可以要一包小薯吗？吃圣代我要一个小薯应该，但是我们吃小薯之前吃了好多。我们现在的重点是赖雨萌吃不饱，不是我吃不饱好吗？吃不饱啊。会吃爱吃的人做饭一定不会差，杨佑宁就是队里的救命稻草，在大家饥饿难挨的时候，他就伸出援手烹饪美食。至于味道卖相，您就必须看本周日晚的《花儿与少年》第三季了。在什么都没有、条件有限的情况下，要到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去生存，哇，花儿们好像在发布会上面还挺开心的，而且感觉他们很期待这一次的冒险记，所以呢，希望他们都能够好好的表现了。健康生活从此开始，感谢优雅士口腔为主持人的口腔健康保驾护航。那看了这么多的资讯之后呢，让我们休息一下，先进一段广告吧。徐不徐逼 ，always 徐逼，娱乐急先锋，娱乐消息八面通，欢迎收看冷热酸甜，想吃就吃，冷酸灵冠名播出的娱乐急先锋。大家好，我是燕维。《花儿与少年三》的主题曲呢，是由华晨宇演唱的《寻》，今天呢是首发了。那在节目的最后呢，让我们一起来送上这一首好听的歌曲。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明天见啦，拜拜。光芒，脚印回旧，而梦还在走。太阳上元旦一定会有。等到天亮，我们都寻找到最漂亮愿望。耗尽多少路上。
去沙拉布。